国王意外捡到了一个金色茶壶，这锃光瓦亮的茶壶给国王激动坏了。突然，里面枯枝一下冒出一股黑烟，然后钻出了一个灯神，非要赐给国王三个愿望。这给国王听笑了，我堂堂一个国王还用得着许愿？灯神一听不乐意了，你还是赶紧许愿吧，我赶时间。可国王想了半天，愣是没想出来，毕竟自己是一国之主，想要什么都能得到。灯神一听都气炸了，心想，你不许愿你召唤我出来干嘛呀？瞬间感觉自己被耍了。可这时国王却问灯神，你有没有什么心愿？灯神表示自己被困在这破罐子里快2000年了，现在最想要的就是自由。国王一听立马许下第一个心愿，那就是给灯神自由。下一秒，束缚灯神的枷锁果然消失不见了。灯神一看，今天这是遇到活菩萨了。紧接着国王又说，我的第二个愿望就是把第三个愿望送给你。这给灯神瞬间给整不会了，他活了这么久的时间，从来没见过这么善良的人，处处都为他人着想，一时间灯神都分不清谁是真正的灯神。国王又问灯神，还有没有想要的？灯神是一点也不客气，说自己都单身2000年了，想吃点爱情的苦。国王听后直接把他带回了皇宫，想把女儿白雪公主嫁给他。可这时王后出现了，看着王后绝世的容颜，这把灯神眼睛都看直了，他竟对嫂子动起了歪心思。国王的帽子在隐隐发绿，晚会上灯神的视线一直离不开王后，看到王后突然离席，灯神赶紧追了过去。在国王的后院里，灯神对王后大胆地表达了爱意，为了讨好王后还送给了王后一个魔镜作为礼物。王后缓缓接过镜子，这才发现自己竟然如此漂亮。就这样，灯神成功拿下了王后。可没过多久，国王就察觉到了事情不对，于是便召唤灯神前来，让他帮忙找出王后的情人。原来王后打小就有写日记的习惯，王后将对灯神的爱意写在了本子上。灯神强装镇定地看着日记，好在里面并没有提起自己的名字，这才松了一口气。灯神假装答应国王的要求，然后找来王后的父亲，并告诉了事情真相。没想到父亲早就知道了实情，他交给了灯神一个神秘箱子，表示王后只要打开箱子就会获得自由。灯神丝毫不敢怠慢，急忙把箱子带给了王后。在一个爱的抱抱后，王后迫不及待地打开了箱子，可谁知里面竟然是两条毒蛇，只要被亲上一口就会立马丧命。王后瞬间明白了父亲的意思，她根本不能摆脱自己悲惨的命运，随后就将手缓缓伸向了盒子，准备了结掉自己。可怜香惜玉的灯神一把拦住了王后，她突然心生一计。王后听到灯神的计划后，感动地立马抱住了他。灯神爱上了国王的女人，为了两人能在一起，再趁国王熟睡时，灯神偷偷来到国王的房间，然后打开箱子，将两条毒蛇放到了国王的床上。看着眼前的国王，两个小可爱瞬间来了兴趣，随后对着国王的脖子哭吃就是一口。眼看国王就要饮恨西北，灯神还不忘刺激国王一下，说那个隔壁老王正是自己。然而正当他打算和王后双宿双飞时，却没想到意外再次发生，王后竟然翻脸不认人，根本不打算和灯神远走高飞。懵了，灯神彻底懵了，回想起之前的一切，好像这都是王后的预谋，目的就是借自己之手除掉国王，成为这个国家的女主人，而灯神只不过是王后的一枚棋子。说完就要将灯神赶出皇宫，可作为痴情少年的灯神哪能受得了这气，于是他一把掏出茶壶，许下了最后一个心愿，就是永远陪在王后身边。话音刚落，灯神瞬间化成一缕黑烟，消失在了王后面前。王后惊慌地看着四周，却根本找不到灯神的踪迹。突然，那个镜子却传来了声音，灯神万万没想到，他被永远禁锢在了王后的镜子里，而他们最终以这种方式永远地陪在了一起。如果灯神当初没惦记王后的美色，而是能一直效忠国王，那他就会有数不尽的财富和女人，可因为他的贪婪让他失去了全部。所以千万不要惦记不属于自己的东西，毕竟好看的东西一般都是有毒的。我是雅雅乐，咱们下期再见。